西方是叙事，美国社会科学、新世界盲目的借鉴社会科学的结果，导致了历史研究的碎片化，使广大读者对那种充满社会科学学术术语、数理模式的历史著作望而却步，又一味地重新用更深奥、更高级的技术去研究历史，忽略了用综合性和分析性的方法来显示历史的全貌。从而忘却了历史的自主性，克服由史学、社会科学化合产生的危机，使史学与社会科学建立一种更平等、更长的关系，基础是要恢复历史的自主性，展开对历史的综合性的论述。可以说是眼下美国新史学家们，尤其是社会科学新史学派主家的重要的史学课题。巴勒克拉夫指出，当代史学最突出的特征是。